我想应该有人猜到了，这是一支废片。为什么会忽然开始拍废片呢？我也不知道，就今天不知道干嘛。变个魔术给你看，仔细看哦。其实啊，我是一个吃货，我是一个大吃货。吃东西对我而言是一个非常享受的事情，而且我也通常不太挑食啊。真正会到完全不吃或是不敢吃的，应该就只有南瓜吧。虽然我原本就不喜欢南瓜，但是主要原因是因为我对南瓜过敏。像我在之前 Q&A 的影片里面有提过，我很喜欢吃茶叶蛋，但其实除了茶叶蛋以外，我还有很多喜欢吃的东西，比方说，我很喜欢吃泡菜，只要是泡菜有关的料理我都很喜欢，除了泡菜南瓜，虽然我不知道有没有那种东西。还有像我也很喜欢吃面食，我喜欢吃面类的东西，只要是面我都喜欢，除了南瓜面，我也不知道有没有那种东西。所以啊，如果你以后在路上看到我，欢迎请我吃饭。基本上讲到吃的，我应该就会失去理智，然后被你带回家吧。然后啊，虽然我不知道讲这要干嘛，但是我是有洁癖的人。不过虽然说我有洁癖，但是同时我的另外一个个性就是我很懒，所以他们两个常常会互相打架。我明明觉得我房间很乱很脏啊，想要整理，但是又觉得很懒，不想动。我想影片到这里，应该很多人已经离开了吧？毕竟从影片的一开始就被告知这是一个废片，然后又听了那么多废话，好像很难不离开。如果是我的话，我应该也会离开了。所以如果你到现在还在观看这支影片的话，表示你真的非常有耐心，或者是你只是单纯在口袋里面误触了影片，然后让它一直播，然后你的网络流量就爆了。有人发生过这种事情吗？我有哦，我发生过这种事情。那为了鼓励那些很有耐心看到现在还没有离开的观众们呢，我决定我要开始爆料，我要把一些之前在 Q&A 或是其他影片敷衍回答过去的问题，好好清楚的回答。OK， 首先第一个，这个应该已经蛮多人知道，但很多人还是错过了那一瞬间，所以还不知道答案是什么。就是我到底几岁？其实婶婶也不年轻了，我今年26，减个10岁，也就是16岁。不过我还蛮常被人家误判年龄的。我最常遇到的猜测，大部分都是20以上吧，很少会猜我是20以下的。然后之前甚至还有人猜我是研究所毕业的那种社会人士啊。不过最惨的一次是有人以为我40，我没有在开玩笑，他真的以为我40岁，是那种成家立业的爸爸。其实因为对方是我一个滑雪的学生，所以那时候我在教他们滑雪，但我脸是遮起来的嘛，他们看不到我的脸，所以他们单听声音就以为我40岁。然后从那次之后，我就真的意识到，原来不是这个世界奇怪，是我自己奇怪。可能因为我声音听起来很低，所以通常不会想象我是一个高中生吧。哦，对了，我高2。那如果你也没有料想到我16岁的话，那请在下面留言告诉我是什么东西让你觉得我年纪更大。OK， 下一题。婶婶是读哪一所高中呢？我要去当你的学妹。其实之前在 Q&A 的问题里面，有人问我说你的学校制服长怎样嘛，然后我就说这个就是我的制服。其实呢，那不是在胡乱，那是真的。讲明确一点，我没有制服，然后也有人猜到这点了，所以他们在下面就开始猜说是哪一所没有制服的学校，哪一所没有制服规定的学校，但其实都不是，因为我并不是在一般体制内的学生。简单来讲，就是我没有在学校念书，但是我也不是辍学哦，我也并不是毕业了，我是自学生。我想大家应该不太清楚自学生到底是什么。简单来讲，就是我不按照学校的教学模式还有进度去学习，我用我自己的进度、自己的安排方式去学习同样的东西。因为学校的安排就是早上开始上课，然后到中午休息，下午还有很多堂课嘛。然后老师也会定说，这堂课要教完哪些内容，你的进度应该要怎么样，然后之后考试。但是自学生不一样的就是，我们是自己去决定我们的进度，自己去决定我们要上的课，然后并且自己决定学习的方式还有老师。所以呢，我可以自由的选择我这个学期我要怎么样去学习应该要学的东西。因为基本上那些8大科目里面该要学的东西都是一样的。比方说你今年高3，然后就有高3应该要学完的东西。那即使你是自学生一样，要在高3的这段时间把那些东西学完。只是呢，我们安排的方式不一样而已。你只要有办法在时间限制内把它完成就 OK 了。那如何确认我们到底有没有好好在学习呢？就是呢，我们用交报告的方式，就会定出一个时间，你要在那个日子以前，把你这个学期所学的东西总合起来的报告交过去给校方或是教育局看，然后他们会审核你这学期的内容是否符合标准。那如果你符合标准的话，那你就可以继续自学；如果不符合标准呢，你就会被强制送回工厂。
我说学校，那一定会有人想说，自学生不会很孤单吗？没有同学，一个人自己在家里学习，其实并不是这样子的。自学生也是有同学的，只是或许量没有像在学校那么大，但同时我们的交友圈也不会被限制在学校里面，因为比起在校生，我们有更多的时间可以去做除了学科以外的学习，那这样就很容易认识跟遇到一些不同领域、不同年龄层、不同种类、不同国家的人，所以或许我们跟同学朋友的见面频率没有那么高，但是相对的，我们的范围更广。而且，假如说今天我想要上一堂课叫做国文课好了，那我找到一个老师，然后我们约好时间，找好上课地点了，我一样可以去邀请一些其他自学生的朋友，邀请他们一起来上这堂课。如果他们有兴趣的话，那我们就可以一起分担学费、分担场地费，这样子也是同学。但是通常来讲，一般不会超过10个人，因为在学校里面，你上课通常都是统一进度。你班上每一个人的进度都是一样这样子前进的，但自学生的话不是这样子，每个人有各自的进度，每个人有各自学习的速度跟方式，所以不会强迫大家接受同一套方式。那如果你一个班上有30几个人，但老师只有1个，要做到这样的事情非常的难，要花非常多的时间。而且效率也不一定有那么好，但是我也不是从小就开始自学的。其实我到国2以前都是在体制内长大的。我国小是读景美国小，然后国中读了2所，第一所是民族国中，第2所是银桥国中。那因为在国中时期发生了许多的事情，让我在学校待得非常的不开心，我觉得很不喜欢学校的方式。因为对我而言，去学校的生活就是上课、考试、上课、考试、上课、考试，一直重复。而在这样的状况下，学习就变成是为了考试而学习，而考试又变成是为了分数而考，而努力有好的成绩，这就是为了要脱离坏小孩的这个身份。但是我觉得这样子不是那么的恰当，因为学习是为了学习而学习，而不是为了考试。你是为了要丰富自己的知识，让自己具备更多的知识，还有一些能力才去学习的。但是如果你学习变成是为了考试，你考完试目的达成了，那你还有什么记得它的理由呢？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考完试就直接忘记学过的东西，毕业就忘记学过的东西了。我想这大家都知道，考试一开始存在的原因是为了要让学生知道自己这个科目有哪些地方是还不足够的，有哪里是还不够熟的，还没有真的学会的，目的应该又是这样子。但是如果是变成为了分数的话，就变成完全不一样的事情了。而得到好的成绩，不应该是为了不要被家长骂，不要被老师骂，不要被人家误以为自己是坏孩子。而许多人考试的目的就是为了要追求好的成绩，但是成绩它只是一个数字，它只是让你知道自己还有哪里不足，自己这个学科还有哪里还不够熟的一个数据而已，而不是定义你这个人的数字。所以就算你考试的成绩不好，那又怎样？这就表示你知道我接下来往哪个方向努力了，我知道我哪里有不足，我要往那边前进，而不是因为考我的不好的成绩就觉得很沮丧，觉得自己是一个没有用的人。所以呢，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有关自学生的资讯的话，你可以去 Google 就可以找到了。说真的 ，Google 真的很好用。很多人问我说：“Bicycle 要在哪里买啊？什么东西要在哪里买啊？”真的，你 Google 一下，你只要按几次键盘，就可以得到你要的答案了。OK， 顺便抱怨一下而已。OK， 最后一题，婶婶的身高几公分？我不知道我在影片里面给人家的感觉是多高啦。但是我其实本人身高没有说非常高，我身高大概是落在165到167附近吧，因为一阵子没量了，只知道大概在那个区域。我真的不是很高，所以其实蛮多观众在路上遇到我的时候，他们都会觉得哇，比想象中还要矮，虽然他们没有讲出来啊。如果你有在路上遇到过我的话，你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对我的第一印象是什么。今天就是因为像刚刚说的，不知道要干嘛，一方面想说一直拍教学片的话，大家可能会看腻，所以就拍一些谈话性的影片吧，顺便把之前一些不负责任的答案给解决掉。那如果你喜欢像这样的影片呢，你可以下面留言告诉我，下一集像这样谈话性的影片应该要讨论什么主题，或是应该要讲什么主题。好了，这就是这样子咯。如果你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留下一个赞，或是点荧幕上面这些框框也可以。我是婶婶，我们下一次见咯，拜拜。